在生命的舞台上，每个人都是一位独特的舞者，穿梭在阵阵夜幕之间。 Dancing Boy 的歌词如一曲灵动的旋律，带着我们走进这位夜的舞者的内心深处，探寻他的寂寞、落寞以及他眼中的期待。以下是基于 Dancing Boy 歌词的人生箴言，希望能够为你的旅程带来启示与思索。阵阵夜幕如同一场美妙的舞蹈，布满整个天空。我们的生命也是一场舞蹈，每一步都是对生命的独特表达。无论黑夜多么漆黑，都逃不过黎明的到来。正如每段困境都会有通往光明的出口。在这片夜幕之下，我们学会感受，学会舞动，感受那些难以言喻的美好。夜夜独在路上，它总没名字。生命是一场个体的旅程，每个人都在这漫漫长路上寻找自己的名字。孤独并不可怕，它是一种成熟的表现，是在寻找自我过程中的必经之路。孤独不是终点，而是通向内心深处的桥梁。默默用尽，地让身躯扭于摆。在生命的旅途中，我们需要用心舞动。每一个用力的扭动，都是对生活的热爱，是对美好的追求。用心舞动，让生命充满活力，让每一个瞬间都充实而有意义。进度渐令乐闷，解灯亦斜视。生命充满了各种困境和压力，但要学会在压力中找到突破口，让自己摆脱乐闷的状态。正如街灯斜视，我们也能换个角度去看待问题，找到生活中的亮点。像在独白某些故事，落寞是那些故事。每个人都有一段属于自己的故事，有过的落寞，有过的欢笑。这些独白都是生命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故事的独白是一种治愈，让我们学会接受过去，勇敢面对未来。若是寂寞，问问可否讲我知。寂寞并不是一种消极的情感，它是对旧日时光的回忆，是对曾经的思念。要学会与寂寞对话，让他成为内心的朋友。寂寞是一把钥匙，打开记忆的门，让过去的美好在心灵深处闪烁。若是落寞，但愿分担孤单拍子。孤单并不是一种软弱，而是一种成熟。学会与他人分享孤单，让彼此的拍子更加和谐。在人生的交响乐中，每个人都是独特的音符，当我们共同奏响时，孤单的旋律变得美丽而动听。寂寞亦是我的故事，落寞是我的故事。不要害怕寂寞，因为它是人生故事中的一章。每一段寂寞都是成长的蜕变。在寂寞中，我们发现了自己内心深处的力量，让我们变得更加坚强。别无奈，拥我影入怀内。在人生的旅途中，要学会拥抱自己的影子，接受自己的不完美，因为这是独特的自己。每一个人都有独特的价值，就像每个人的影子一样，无法替代。若是寂寞，问问可否讲我知。夜夜独在路上，根本为何事。在孤独中，我们可以共同期待明天的到来，期待更美好的未来。每一个夜晚都是新的开始，充满了无限可能。让我们共同期待，共同奋斗，迎接美好的未来。牵我手，共期待。在漫漫人生路上，有太多的未知，但要学会与他人携手前行。共同期待，是对未来的信心，是对生命的热爱。在彼此搀扶中，我们变得更加坚韧，走得更远。夜幕之下，每个人都是一位舞者，在这无尽的人生之舞中，我们要学会用心感受，用心舞动。不论是寂寞还是落寞，都是人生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让我们在这夜的旋律中找到人生的箴言，温暖自己的心房，勇敢前行。希望这篇文章成为你人生旅程的指引，让你更加坚定地舞动，迎接更美好的明天。